大家好，我是小静。在我小时候，经常嗓子不舒服、咳嗽的时候，奶奶经常用雪梨这样做给我吃。现在正是新鲜的雪梨上市的时候，今天去市场买了2斤雪梨，正好家里的孩子最近也咳嗽。今天就用奶奶教给我的方法，用雪梨来做一道美食。首先，先把雪梨的外皮去掉。市面上梨的品种很多，我们最好选择水分大、口感清甜、颜色发黄的雪梨，这样的雪梨做出来效果比较好。雪梨去皮之后，把它放入一个盆子里，然后再加入清水，把雪梨清洗干净。雪梨的水分大，嫩白如雪，尤其是秋冬季节，正是吃雪梨的时候。但是雪梨性寒凉，尤其是脾胃虚弱的朋友，不建议生吃雪梨。平时可以把雪梨煮来吃。雪梨清洗干净之后，沿着梨核把果肉去下来。去下来之后，梨核就可以直接扔掉了。接着先把雪梨切成长条，然后再把雪梨切成小丁。切雪梨的时候切得越小越好。家里如果有擦丝器的，建议用擦丝器，这样处理起来更加的简单方便。不然的话，切梨也是比较费功夫的一件事情。梨全部切好之后，先把它放入盆中，接着再准备1小块生姜，先把生姜切成薄片，再把生姜切成细丝，最后把生姜切成小丁。生姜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尤其是和雪梨搭配在一起，可以中和一下雪梨的寒性。接着再准备一个罗汉果，加入清水，把罗汉果清洗干净。2斤的雪梨差不多用1个罗汉果就可以了。罗汉果一般我们在咳嗽的时候经常用它来泡水喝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把罗汉果掰开，把罗汉果的壳掰成碎片。罗汉果里面的果肉也把它掰成小块，这样罗汉果的作用才能充分的发挥出来。全部掰好之后，把雪梨倒入平底锅中，再把生姜和罗汉果也倒进去，把食材搅拌一下，先开大火把食材烧开。水开之后就可以转小火了，这时候就需要慢慢的熬了。这是大约熬了20分钟的状态，可以看一下，这时候雪梨的汁水已经基本上都熬出来了。为了使食材不浪费，我们可以继续熬，再熬10分钟的时间。30分钟之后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雪梨的汁水基本已经都熬出来了，并且雪梨已经非常的软烂，像这样就可以关火了，让它自然晾凉。接着准备一个干净的盆儿，再铺上一块笼布在盆里，然后把雪梨以及雪梨汁水一块倒进笼布里，然后用笼布裹起来，挤干雪梨的汁水。挤汁的时候尽可能的使点力气了，雪梨里面的汁水都是非常浓缩的精华。尽量把它挤得干一些，一滴水都漏不下来。2斤雪梨大概挤了有1000毫升的梨汁，这样剩下来的雪梨渣子就直接可以扔掉不要了。
接着把雪梨汁倒进平底锅里，先开大火把汁水煮开，差不多煮到还剩一半的时候，这时候就可以转小火了，用铲子不停地搅拌，防止它粘锅。熬至起大泡的时候就可以关火了，这时候已经非常的粘稠了。像这样，雪梨糕就熬好了。熬好的雪梨糕趁热把它放进一个容器里。别看这一点点雪梨膏，它是非常浓缩的，晾凉之后就非常的粘稠，很容易拉丝了。吃的时候只需要1小勺，然后再兑入开水，一定要用开水，不然凉水的话是冲不开的。搅拌均匀之后就可以喝了。尤其是秋天，天气比较干燥，很容易嗓子咳嗽不舒服，可以给家人备上一点雪梨膏，这样做出来的比外边买的更加的实惠放心。平时把它密封起来，放在阴凉的地方就可以了。做一次可以喝上半个月的时间，当然你也可以一次多做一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觉得我的视频有帮助的，帮忙点个赞吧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